Previous on the Three Body。下面我将以联合国的名义，公布由联合国行星防御理事会所选定的4位面壁者。你为什么不去研究宇宙社会学呢？第一，生存是文明的第一需要；第二，文明不断增长和扩张，但宇宙中的物质总量保持不变。面壁者罗辑，我是你的破壁人。罗辑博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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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罗辑博士。我需要一个更安全的地方。这没有什么问题，罗辑博士，您终于开始工作了。您对那个地方有什么其他要求吗？除了安全，没有任何要求，要绝对安全。博士，绝对安全的地方是不存在的，但我们可以做到很接近，只是比起这里，舒适度上就有些……不用舒适，不过这个地方最好能在我的国家。另外，我要见天文学家宁格。没问题，我立刻就去办。罗辑博士，林格教授到了。林格教授你好，我有些事情想咨询你一下。林格教授，咱们长话短说，我想请教您，在宇宙中如果存在三体文明之外的其他文明，到目前为止，地球的位置暴露了吗？没有。虽然地球已经与三体世界进行了交互通讯，但是这种低频通讯只能暴露地球和三体世界之间的距离及在银河系中的大致方向，无法精确定位。我明白了。那么，以我们的技术水平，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向宇宙中标示某颗恒星的位置呢？办法倒是有一个，但是解读这种位置信息所需要的技术水平远高于人类，甚至，我想也高于三体文明。请说说这个办法。银河系中任意一片区域的恒星，在三维空间的相对位置排列，在宇宙中是独一无二的，像指纹一样。明白了。通过相对位置，信息的接收者只需要把它与星图进行对照，就确定了目标恒星的位置。是的，但事情没这么简单。接收者需要拥有整个银河系的三维模型，这个模型精确地标明了所有恒星的相对位置。这样，在接收到我们所发送的信息后，他们可以从这个庞大的数据库中进行检索，找到与我们发出的位置构图相匹配的那片空间。这真的不容易，相当于把一个沙漠中每粒沙子的位置都记录下来。还有更难的呢。
银河系处在运动之中，恒星间的位置在不断的发生变化，位置信息接收越晚，误差就越大。这就需要那个数据库具有预测银河系所有恒星位置变化的能力。理论上没问题，但实际做起来，天哪！那我们发送这种位置信息困难吗？这倒不困难，因为我们只需掌握有限的恒星位置构图就行了，信息量很小。好，还有一个问题，太阳系外其他带有行星的恒星里，距离太阳最近的是244 G2E1，距离太阳16光年。太近了。再远些的呢？比如50光年左右的。187 G3X1，距离太阳49.5光年。这个很好。你能做出这颗恒星的位置构图吗？当然可以。如果这里有电脑，我现在就可以做。林格教授，那麻烦您了，谢谢。坎特，帮我安排一下，我需要通过视频在这里召开一场面壁计划的听证会。罗辑博士，这不太合适吧？这是计划的一部分，但您知道，我现在有可能处于极其危险的境地，我不能冒这个险。这也是我找你来的原因。这里很可能成为敌人集中袭击的目标，安保工作一定要加强。啊，罗老师，你放心，这里处于地下200多米，上面整个地区都戒严了。我向你保证，在安全方面是万无一感冒了？没事儿，只是流感。最近这一带是多发地带，症状很轻，2、3天自己就好了。这段时间要辛苦你们了。帮我去看看林格教授那边怎么样了，我想去休息会儿。面壁者罗辑，既然你已经看过了修正过的面壁计划法案，那么希望您这次提出的计划可以符合法案的要求。主席先生，这不是问题。我的战略计划几乎不消耗任何资源，就像您前面的计划一样。比前面的还少。我说过，几乎不消耗任何资源。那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吧。简单的说，就是通过太阳的电波放大功能，向宇宙中发送一份信息。信息的内容都附在会议文件中了。这是什么？一句咒语。针对谁的咒语？187 G3X1 恒星所拥有的行星，当然，也可能直接会作用到恒星上。会有什么作用呢？现在还不知道，但有一点可以明确。咒语的作用肯定是灾难性的。很好，我们终于有了一个神。躲在地窖中感冒的神。面壁者罗辑，有一个问题：既然是咒语，为什么不直接针对敌人的世界？绝对不行，太近了，离我们太近了。咒语发生作用时，很可能波及到我们。我为此甚至放弃了50光年以内的带有行星的恒星。最后一个问题，咒语生效前，您打算怎么做？冬眠。当观测到咒语在187 G3X1 星系上发生作用时，叫醒我。你们看，怎么回事啊？这是突然是这样的。是啊，是怎么回事？应该是这样。天哪！天哪！导演不要这样。主任，他的情况并不乐观。最近这场流感，其来源和性状都很异常。现在明确了，
是针对罗辑博士的基因导弹。基因导弹就是一种经过改造的病毒，针对一般人症状很轻微，但是一旦识别出特定目标的基因，就会在他的血液中制造致命的毒素。现在我们知道目标是谁了。那现在怎么办？罗辑的心脏和肝脏功能已经开始衰竭，现在的医疗手段无能为力，尽快冬眠吧。黑暗